家好，欢迎回到我的频道，我是凯琳。今天呢，想要和大家分享一下，借了睫毛到底可不可以化妆呢？答案是，当然可以呀。你现在看我的眼睛，我的眼睛是借了睫毛的，然后我也化妆的，所以借了睫毛当然是可以化妆的，只是我们用的卸妆产品是不要有油性的成分在，就是你用卸妆水或者是专用的嫁接的卸妆产品，就是 oil free 的 makeup remover， 所以你这样子的话你才可以很好的保护到你自己的睫毛。然后今天的影片会分享我自己个人的化妆的一个过程，然后下一支影片会再分享我是怎么卸妆的。然后如果有兴趣的朋友们，有时常借睫毛的朋友们可以看下去哦。首先呢，先用紫色的隔离霜涂抹均匀整个脸部，上完隔离的话我就觉得皮肤就会直接变好。现在我用的气垫，我是比较喜欢用气垫啊，这个 Laneige 的。气垫我只会上在这一边，下巴，鼻子，然后现在会画眼影。我会先上了眼影，过后才画眉毛。这个是做一把的，先用浅色的。其实借了睫毛是可以画眼影的，只要卸的时候不要用油的卸妆油啊。然后会再拿这个大地色晕一下眼窝，然后下面也带一点点。其实大致上这样子的眼妆就可以很日常，就是普通出门的时候用。可是我现在还想要加粉色的，这个是之前在台湾买的 Hini， 这个颜色好好看哦。而且这一个哦，这一盘眼影真的是很便宜，就是很便宜。先买这个，然后现在我用这个比较深，加深眼尾。变大了，所以我会再用回这一盘的这个白色，比较米白色的，从这里刷一下。好了，然后可以加深一下眼线。就画眼尾这边就好了，然后里面这边全部都不要画，因为会很难卸。然后如果你画在里面，你卸的话，你的睫毛会很快掉，所以只会要加眼线的话，只会加在这边。然后通常我的客人哦，我尾巴都会帮他做长一点点。然后客人其实连眼线都可以不用画，然后今天加了点点眼线。加一点就好，然后用小梳子
清一下睫毛。我的眉毛是本来就有纹过的，所以它本来就有一个形状，所以我只要照着它的那个形状稍微画一下就可以了。用这个眉笔修一下容，修这里，修一点鼻子，然后鼻头。右鼻头比较大个，然后这里，然后再用手稍微晕开，然后鼻子就变大了。是我的腮红，腮红我会用这个 Can Matte 的血色，这个颜色很深，所以哦，上的时候要拍散一点，因为我的中庭比较长，所以我会把腮红上到这里。然后呢，很好看哦，这个颜色。盖住好了，然后有一点，好，盖上，盖上好了，来去修容啦。修容会打在这条骨这边，这个骨这里。一定要是往前晕，这里稍微开一下，就在这条骨就好了。那我的脸立马就瘦了。太阳穴这边稍微带一下，这个颧骨这里，只要这里黑。脸就变小了，而且我这边的脸会比较瘦，然后可能也可以用粉的这个，是粉的。不要批评我的化妆啊，因为哦，我不是专业的化妆师，我只是照我个人喜欢化妆，就我平时会怎么化妆。好了，然后修发一点，然后再用一个。Innisfree 的散粉，这个是控油的，再过来一点，好了，还有口红，今天的妆，
这个颜色好好看哦。再上多一层，就是这里里面这边就有种要存妆的 feel。可以看一下自己的喜好，要不要，我是会看场合啦，要不要做高光。我现在是没有画高光的，可是就已经有那个高光的 feel 在。然后我比较喜欢用的是这个Make Up Forever 的这个比较棕色的出那个高光，这种感觉。然后嘴巴这一点你看起来嘴巴更多，然后三根这里跟鼻尖，要的话这个也是可以的。好了，很简单的个人妆就好啦，然后最后不要忘记要梳一下睫毛。上方便做了睫毛过后，最后我在眼睛这边加了一个亮亮的。好了，今天的分享就到这边，就是想要简单的分享一下，剪了睫毛是可以化妆的。好了，那我今天的分享就到这边啦。然后下一支影片会分享借了睫毛过后化了妆是需要怎么卸妆的，所以喜欢我的影片记得按下订阅开启小铃铛，我们下支影片再见，拜拜。